是奥特曼的部位的。首先，我要跟所有的朋友以及歌迷说，让你们担心，也让你们失望。从 Under Lover 成军以来7年，这一路你们对我们不离不弃，从在网络的时代一直支持我们到现在，发了片。如今我先做了最不好的示范，以及最错误的示范，给所有的青少年做了一个最不良的示范，我真的感到非常的对不起。我伤害了关心我的人，我的朋友，我的家人，我的公司。希望大家能再给我一次忏悔的机会。在未来，我会尽我的可能，尽我所有力量，去对这一切做最大的忏悔。完全崩溃了，这是我从小到大经历过最多的一次。这么多的摄影机对着，说实在，我的脑中现在是一片空白。我也知道，我做了一件非常错误的示范，对不起。吸毒这件事，你女朋友知道吗？他们都只是我的朋友，因为这次的事件，我有做了很多音乐，在私下跟了很多朋友的研究，他们也都会来我们家跟我们一起研究音乐。这件事情他们并不所知，也并不知情，我也没有提过半字半句说我在做什么事情，所以这件事情到头来都是我的。对不起大家。今晚夜。